这部车电机就这样了，车主说跑不远，还说电池问题，我真是服了他了。再说电池换了都快超过12个月了，他就想免费倒台电池给他换一下。电动车的电池保修是8+7的，就是8个月之内换全新，8个月之后就换那个修复的，那就是翻新的了。但是换全新的也没那么简单，他检测到有问题，他会给你换；如果检测到没问题，厂家又不给换。如果你换那种售后电池，就是修复的，不用检测，直接给你换。真是运气了，一元能配几台电机。